一个方子降血脂划走你就亏大了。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降血脂呢，其实就是中医来说的化瘀血，分享一个活血化瘀的好方法，让血脂呢不再增高，同时呢还可以有减脂减肥的作用。血脂高呢，从中医的角度上来说，多数是因为你气滞血瘀而导致的。平时呢我们用两味，一个是荷叶，一个是桑叶，来进行搭配煮水喝。荷叶呢可以化浊降脂的作用，桑叶本身蚕爱吃的啊，它可以对肺有提壶揭盖的作用，有清理的作用，把五脏六腑都滋润清理了。这两个药呢最好是代茶饮，喝一天反复的煮，这样连续喝上一个月左右呢，降脂的效果减脂的作用非常的好。中医呢是讲辨证论治的，虽然我告诉你这两个药的方法，但每个人具体的情况又是不一样的，所以呢大家要想知道具体该怎么用和搭配上其他对你全身调整的方法，可以把你的具体情况发给我，我来帮你辨证分析。